那视频上也有说，像他们这种爱咳嗽的人，不宜多吃那些瓜果类的。对呀，那个是大忌呀。大忌。对呀。那他天天吃水果。因为我水果天天吃，你不可能好，咳嗽谁都治不好。对呀，他天天。因为我不抽烟不喝酒，然后也不缺，没有什么不良嗜好，我就爱吃点水果。你爱吃什么水果？你看我反复强调，瓜果类的不能吃啊，西瓜、雪梨、火龙果、香蕉，这都是大忌啊。这些他都经常吃的。所以你咳嗽好不了，就这样子。所以我苹果什么东西，水果我经常。苹果你可以切1/4个，给它用水烫一烫，烫熟了再吃。好吧。他就是频繁也经常吃水果。你治我帮不到你的。我抖音上反复强调这，很多人就最后都获益了。因为我说以前不知道啊，以前不知道。是啊。所以你看病号根本他不知道，你要告诉他，对吧？就是虽然这是看起来是平淡的一句话，但是能让你获益啊。是。所以水果我以后就少吃或者尽量不吃。尽量不吃吧。